高手之间的对决，输赢往往就在一瞬间。不仅要有充沛的体力，更要有足智多谋的脑力。今儿跟大伙聊一部挪威的惊悚片《猎头游戏》。男主不仅是一位著名猎头公司的总裁，而且还是一名艺术品的大盗。他的搭档小胡子是安保公司的职员。哥俩的配合通常是这样的。首先由男主打听出谁家有值钱的名画，然后由小胡子从安保公司内部掐断目标人物家的报警器，最后男主潜入室内行窃。男主得手后将赃物交给小胡子，再由小胡子通过专业的销赃渠道将赃物卖掉。由于中间的环节比较多，因此男主最后真正拿到的钱其实并不多。由于身高不足1.7米，男主在他那位大高个的老婆面前总会感到自卑。为了树立男人的威信，即便财务已经出现了危机，男主仍然会斥巨资给老婆买礼物。男主的老婆是一家画廊的老板，这为男主盗窃名画提供了便利的条件。夫妻俩的生活虽然挺幸福，但男主仍然不满足，时不时也会在外面招猫逗狗。不过他在这方面有很强的原则性，那就是绝不能让第三个人知道。因此当他的情人龙套姐准备把他介绍给一位朋友的时候，男主毅然决然地跟龙套姐提出了分手。在画展开幕的这天，男主的老婆把帅气逼人的鸡贼叔介绍给了他。鸡贼叔高大威猛啊，让男主非常的嫉妒。鸡贼叔说自己准备提前退休了，之前是荷兰一家科技企业的董事，主要从事 GPS 全球定位方面的业务。男主目前正好在替某科技公司寻找新的经理人，他觉得鸡贼叔各方面条件都不错，希望鸡贼叔到时候能够一起开个会研究一下。晚上男主的老婆告诉他，鸡贼叔有一张世界名画，目前正放在鸡贼叔祖母的公寓里。鸡贼叔希望通过男主的老婆找人给估个价。男主的老婆说这幅画至少1亿啊，是一件不可多得的珍品。男主一听马上就动了心了，如果能把这幅画搞到手，那么他的财务危机就彻底解决了。男主和老婆结婚多年，他老婆一直想要孩子，但不喜欢小孩的男主始终没有同意，这也是他们夫妻俩唯一的矛盾点。为此事两人可没少吵架。男主来到搭档小胡子的小木屋，两人开始谋划盗窃鸡贼叔的名画。男主和鸡贼叔关于工作方面的事聊得不错，两人很快就达成了协议了。过几天跟新公司的领导一见面，鸡贼叔就可以入职了。男主在跟鸡贼叔一起打壁球的时候，发现鸡贼叔后背全是伤疤，一打听才知道啊，这鸡贼叔以前当过兵，曾在部队的一个特殊部门任职。这个部门主要的任务就是研究怎么追踪罪犯。至于背后的伤疤，鸡贼叔说自己曾经被捕过，那些伤疤是被敌人严刑拷打所致，但他是个硬骨头，没有出卖自己的组织。晚上男主在网上一查，发现鸡贼叔果然是个狠角色。转过天，趁着鸡贼叔不在家，男主和搭档小胡子开始行动了。盗窃的过程非常顺利，当男主正打算离开的时候，无意中看到了窗外的几个孩子。孩子们天真可爱的样子对他触动不小，他一时心血来潮，想着给老婆打一电话聊聊关于要孩子的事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他老婆的手机铃声居然在鸡贼叔卧室的床边响了起来。此情此景，如果不是脑残的话，相信任何一个男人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这件事对男主的打击是巨大的，本来他对婚姻就不自信，整天夹着小心，可没想到这一天还是来了。而且最憋屈的是，他如果一时冲动去质问自己的老婆，那么他盗窃的事就暴露了。鸡贼叔在之前的公司干得非常出色，他曾经带领团队研发出了一种特殊的发胶，这种发胶内含无数个微型的定位器，抹在头发上就能给人定位，而且附着能力特别的强，一旦涂上便很难被甩掉。唯一的缺点就是一旦被污泥给沾染了就会受到干扰。本来鸡贼叔入职的事已经定了，但男主实在是咽不下这口气，他决定利用自己所有的人脉和资源把鸡贼叔的工作给搅黄了。为了一泄心头之恨，男主还把自己的想法告诉了他的老婆，这下可把他老婆给急坏了。转过天，男主正准备开车去上班的时候，突然发现他的搭档小胡子昏死在了他的车里。他在车里一通瞎掘摸，发现了一根藏在车座下边的毒针。原来按照计划呀，小胡子应该在头天晚上从他车里取走画，然后交给销赃的人，但不幸遭了别人的暗算了。从这一点上来看呢，放毒针的人原本是想害男主的。当男主正忙活的时候，他老婆穿着睡衣出现了，并且用手抚摸着他的头发，对他说了一声我爱你。男主以为小胡子已经挂了，于是拉着小胡子来到河边，想把小胡子的尸体沉到河底。可没想到小胡子还没死透，被冰凉的河水一击又醒了过来。男主急忙把小胡子救了上来，然后背着小胡子来到了小胡子家。小胡子说肯定是鸡贼叔为了得到你老婆想杀了你，你得赶快报警把我送医院呢，不然我就有可能丢了命啊。虽然小胡子再三要求男主报警，但男主担心盗窃的事被发现，一直没答应。小胡子一看男主不顾自己的死活，于是举起枪逼着男主打电话报警，两人话不投机就发生了火拼，男主一不留神就把小胡子给毙了。由于被鸡贼叔定了位，男主刚从小木屋出来就被赶来的鸡贼叔给堵住了。男主一看大事不好，开着车撒子就跑了。
男主也意识到自己被季贼叔定了位了，但怎么定的位他搞不清楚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把自己的车扔到路边，开着小胡子的车继续逃命。既然搞不清楚怎么被定的位，男主干脆把全身的衣服都脱光了，包括那块名贵的手表和能够见证他和老婆爱情的戒指。随后男主开车来到他和小胡子经常接头的小木屋，准备先把偷季贼叔的名画给藏起来。可没想到季贼叔很快就跟来了，而且还把负责出租小木屋的房东给杀了。男主知道自己斗不过季贼叔，为了保命他只好憋气藏在大粪坑里躲过了一劫。等季贼叔离开之后，男主带着一身的大粪开始玩命的狂奔的。由于汽车已经被季贼叔给破坏了，男主只好开着房东的拖拉机逃命，最后由于慌不择路摔倒在路边不省人事了。男主被人救起之后送到了医院，由于男主涉嫌杀害出租小木屋的房东，被警察押送着前往警局。途中他们遇到了季贼叔开的大卡车，这时候男主才意识到自己的头发被人抹了藏有纳米定位器的发胶，而且这个人就是他老婆。一直跟踪男主的季贼叔开着偷来的大卡车直接把警车撞下了山崖，车上除了男主四名警察全都因公殉职了。季贼叔来到警车前查看，男主装死成功躲过一劫。为了摆脱季贼叔的跟踪，男主把自己剃成了光头，然后穿着一名便衣警察的衣服，拿着警察的枪准备反击了。由于没有落脚的地方，走投无路的男主只好硬着头皮来到了昔日情人龙套姐家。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个龙套姐居然跟鸡贼叔是一伙的。原来龙套姐接近男主的目的啊，就是为了能够有一天把鸡贼叔介绍给男主。原因是鸡贼叔的公司快要倒闭了，他必须潜入对手的公司窃取最新的资料和技术，投资者才会对他伸出援手。而他要想顺利进入对手的公司，只能通过男主这个猎头。后来由于男主和龙套姐分了手，鸡贼叔只好另辟蹊径，谎称自己手上有一张世界名画，从而认识了开画廊的男主的老婆，然后通过男主的老婆认识了男主。但由于男主发现了自己老婆和鸡贼叔的奸情，因此鸡贼叔入职的计划也泡汤了。这也是恼羞成怒的鸡贼叔为什么要杀了男主的原因。龙套姐不仅供出了鸡贼叔的那张世界名画是个复制品，还说是她把发胶抹在了男主的头发上。就在男主瞎琢磨的时候，龙套姐发起了反击。两人在扭打的过程中，男主用警察的那把枪打死了龙套姐。晚上男主找到了自己的老婆，他老婆对于出轨的事非常自责，声称自己爱的还是男主，希望男主能够原谅自己的一时糊涂。男主最终被老婆的花言巧语所感动，希望老婆引以为戒下不为例，同时他也向老婆坦白了自己和龙套姐的事，两人算是扯平了。接下来男主要做的就是销毁证据，把他的搭档小胡子的死嫁祸给鸡贼叔，从而使自己全身而退。男主虽然个儿不高，但智商极高，经过精心的策划，他准备引蛇出洞了。而与此同时，男主的老婆主动来到了鸡贼叔家，男主利用自己剃掉的那些沾满纳米定位器的头发，成功的把鸡贼叔引到了小胡子家，然后利用小胡子家的监控，让安保公司的员工误认为是鸡贼叔开枪打死的小胡子。直到临死前，鸡贼叔才知道他枪里的子弹被男主的老婆换成了空包弹。由于小胡子家的监控只能看到鸡贼叔的位置，因此所有人都认为是鸡贼叔和小胡子火拼，最后两败俱伤都挂掉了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吧。男人必须有底线，尊严绝不容侵犯，谁敢给你戴绿帽，你就让他见撒旦。